我曾经有跟妈妈讲过，我说你为什么当时要这么一直这样子急救我？如果我当初就这样子死，你不觉得这样子你会更轻松吗？小时候就是父母是离异的，我记得好像是在我6岁的时候，所以我是隔代教养，就是阿娜一手带我长大的，一直到6年级跟娜娜住，我还是都是一个人乖乖的。可是，一直到了国2的时候，我就完全的整个就叛逆了。那时候是在96年的7月10号，然后那时候就是跟着朋友在外面飙车啊、夜游啊，骑得非常快。他又带着酒，他的时速飙到140，在那个台中的进化北路一个转弯处的时候，整台摩托车就倒下去，瞬间就洞就爆炸了。我直接的被这个火包住。我醒来的时候其实已经是2个多月了。在有一次的换药的时候，我看见的就是我的双脚不见的事实。我完全就是震撼到我怎么会变成这个样子。我不过是突然间的张开眼睛而已，我怎么变成了另外一个模样？然后我的脸也受伤，全身都是缠着绷带的，就很像木乃伊。然后那时候其实我看到自己的时候，我就开始觉得我失去了求生的意志。所以那时候我在医院的时候才跟妈妈讲，就说为什么不让我死啊。我也会怀疑说我还能爱他吗？那我觉得能做多少就做多少，对他说不用担心，妈妈会陪你，妈妈会在你身边照顾你，你不要放弃自己哦。十几岁的孩子要重新把他当成好像什么事情都不会的小 baby 一样，所以包括像要喂他吃东西啊，还有帮他洗澡，帮他按摩，因为疤痕常常会咬住他，然后也会让他不舒服。有时候半夜他痒起来了，就要起来，然后去帮他按摩，真的是很不容易。我后来就慢慢的去体会到，就是虽然我受伤了，可是我的娜娜很爱我，她不会因为我这样，她就离开我，她就嘲笑我，她反而是用更多的爱来爱我，用更多的包容来接纳我这个不一样的孩子。所以那时候就是一直很感恩，就很快乐。那时候其实我一直都是陆陆续续一直在开刀，可是突然间妈妈就是摸到她的身体有硬块，对医生判为癌症末期。我很没有办法接受这样的事实，我觉得我已经够惨了，妈妈怎么又变成这样？妈妈不是应该要健健康康的陪伴我一辈子吗？怎么会突然间又变成癌症？然后医生又说她要离开了我。在癌症之后，其实我很害怕，我也很害怕他会，我死了他怎么办？所以我真的觉得说，我真的不能倒。有一次就是娜娜回来化疗回来之后，她就是非常的虚弱。我看到她那个样子的时候，其实我很难过。难过的同时，我就觉得这个时候的我到底可以为她做什么事？所以那时候我整个就坚强起来，告诉自己我不能死，因为妈妈生病了，我还要照顾她。如果我死了，她怎么办？我去开瓦斯，我会很害怕，因为以前就是对自己对火烧过，所以我会对这个火是很害怕的。我第一次去克服这个瓦斯炉的这个恐惧是妈妈那时候躺在病床的时候非常的虚弱，我想要去煮一碗面给她吃，所以我就开始划着轮椅，我就去拿那个垫子，我就把它铺在那个地上，然后我就跳下轮椅，我就跪着走去厨房开瓦斯炉去煮面给妈妈吃。哇，哇，你还摆这样子哦，太厉害了，漂亮。
我记得那天晚上我是躺在床上，当我在吃的时候一定是掺着泪水，这真的是世界上最好吃的一碗面了。我觉得我是全世界最幸福的妈妈，全世界最幸福的癌症病患。因为那时候诺娜倒下，就等于说好像没有人工作，没有钱，所以我那时候我的心就是放在我要怎么的当做这个家有收入进来。有一天我的听友就送给我这个听豆，这个东西还蛮可爱的，我就觉得或许我也可以试试看。所以那时候我很认真，就是每天都在研究这个听豆。然后一开始其实我也不太能拿夹子，然后又一只手，所以我就开始训练这只手去压着这个蛋。那这个手因为是烧伤，所以它就是整个全部都是骨头，压下去你会烫到。想起来那一段真的是很辛苦，我就会开始鼓励他，跟他说：“妹妹，那个拼豆哦，你是一只手做出来的，它的价值是很不一样的。妈妈觉得你作品实在太漂亮了，妈妈一个一个帮你包装。”这就变成我们两个一起共同去创作，我的创作出都是没有人有的图案，然后我的这个粉丝团的客人都会好几年之后又再回购。那时候就跟妈妈讲说，哪有的人的人生可以同患难、同生死，又在同事业打拼？我觉得这个又是更不容易的事情。太厉害了。所以我觉得孩子真的很谢谢你，谢谢你这些年来你好像不断的是在鼓励妈妈说，妈妈人生是可以很喜乐的，人生是可以很精彩的。如今我们这11年来真的我们一起有很多的共同美好回忆，我觉得你真的是妈妈最棒的宝贝。虽然现在还是很辛苦，可是我感受到的是被爱的感觉。原来我的人生是可以很丰富的，我真的很感谢娜娜。就是如果不是娜娜的坚持，不是娜娜的铁蛋，不是她的鼓励，不会有今天这么有自信的我。好评与会员，只要用脸书或是 Google 账号就能一键注册，也可以用电话或 email 注册，限时免费。快来注册苹果新闻网。